大家看，洗衣机的排水管漏水了，估计是老鼠搞的。先把外壁擦干净，剪刀裁剪一小片 A 链胶，形状是尖头的，把尖头插进漏水的小孔，用左手拇指尖顶住，右手用剪刀尖一点点把胶顶进洞里面，把胶顶进去，留出一点点在外面，剪出一片 A 链胶，把胶贴在管道上面，用力把胶全部粘合在管道上，撕出一段大可胶布，用力胶在外面，多缠几圈，这下就好了。